云林县北港镇的古早味麦芽糖祖传三代已经有百余年历史，第三代老板孙穗德延续古法纯手工制作，使用2000多斤的原料才能够做出百余斤的麦芽糖，制作过程非常耗工费时，五月天里工作环境温度更高达50几度，这传统行业不为人知的辛苦，一起来看看。金黄透亮的麦芽糖终于完成了。传统古法制造的糯米麦芽糖总共要7个工作天，在夏季五月天室内温度超过50度的环境下不断搅拌。云林北港孙穗德制作的糯米麦芽糖祖传三代，坚持百年。特别就是讲哦，这落水变黄金，就是多阿兄，你2-3千斤的水，多阿兄，兄变袂个出来，到这个价值，半点钟变一百米，哦，啊愈行愈香。选用美国有机小麦，在温控库房里经过7天的催芽，选用好的麦苗是做好麦芽糖的第一个关键。哦，咱不要照多啊呢，七日多啊3公分，3公分就起来，就你主要看，3公分起来多啊，未超过多啊土胶啊脆，啊胶脆就是就叶绿素，这是天然的物件。哦，啊你来吃就是个人身体，哦啊养生，啊掺糯米，两个来控，啊控出来卖个就是吼，掺人无共。口味阁无同，啊，泡面嘛无同。混入糯米拌匀，熬煮11个小时，煮熟后移至脱水设备分离杂质，最后再加热5小时，让水分蒸发才算完成。也就是说，要在50度的高温中坚持16小时。会使讲过半啊，哦，意思有咧要讲，食到好的物件、手工物件已经豆豆已经无去啊，啊，照我古话安尼练者哦，无去啊。虽然现在景气差、物料贵，但孙穗德坚持不涨价，希望更多人能享受到传统糯米麦芽糖的香 Q 好滋味。新唐人亚太电视廖丽芬、陈月秀，台湾云林采访报道。